其实感冒就是有一些鼻子啊、喉咙的症状，比如说咳嗽的时候呢，肠胃道的一些胃酸逆流会变得更严重，造成我们喉咙异物感啊、有痰、咳嗽的状况会更加的严重。所以呢，我们所谓的饮食相关，像是太重口味啊、油炸的、太甜的，尽量还是少吃比较好。感冒的时候有长期的一些咳嗽啊，这样子清喉咙，或者是有一些胃酸逆流的话，就会造成我们声带有可能会受伤或者是长茧。所以有朋友会问说，那平常我可以常喝柠檬水啊、膨大海啊，或咳嗽神饮这些的东西来保养喉咙吗？但其实对我们喉咙最好的饮料是温开水。饮料的话呢，不外乎都会有一些咖啡因啊、糖啊，或者是一些酸类的东西。在感冒期间常喝的话，会造成我们咽喉部或声带的一些负担更重，症状会缓解的再更慢一些。